这就是9700A 的一整套配件，这个是一个软枪头的焊枪，上面这个是自动变光的焊帽，这个是主机，这是接地夹、手控脚控开关、胖焊焊枪、呼焊焊枪，后面这个就是压气表，连接着这个压气罐，就是一整套。如果说像这样一直没有焊住的话，焊不住，可以第一个点粘针，这样粘出一个焊点，粘完了之后，然后再往下焊，这样就可以焊得住，就是接着粘针形成一个焊点。熟练了之后就不要粘针了。